虽然范闲很乐于见到在这些兄弟之中能有一个人保持难得的胸襟与明朗，也很同情对方如今的境遇，但他依然很坚决地摇了摇头。殿下，非不敢，非不为，实不能也。范闲毕竟只是位臣子，监察院不可能妄议朝政。大皇子叹了口气，他今天来的本来就有一些冒昧，甚至是冒险，只是环顾京中，除了范闲，他能去找谁呢？难道说他终究还是只能再去一次尘缘？唉，陛下的心意已决，谁都无法改变。我看殿下也不用再去尘缘跑一趟了。不过我有些好奇，殿下今日来是如何下的决断？在您的眼中，我应该也不是位与人为善的良人之臣呢。范闲似乎能猜到他在想些什么。大皇子缓慢地喝了一口杯中的香茶，说道：范闲，你瞒得过别人，却瞒不过我。不要忘了，当时我也在悬空庙中，就凭你先救小弟，再救父皇，我就知道你是一个值得信任的人。范闲默然，没有想到那个世界里形成的价值观，却让皇帝与大皇子两个人对自己都产生了一种莫名其妙的信任。大皇子今日来，也是想向监察院方面表达一下自己的态度，同时也期望着能从范闲这里得到某些有益的提示。只是对方既然保持沉默，自己总不好太过冒失，有婉儿在中间作为桥梁，将来如果京中局势真的有变，不奢求监察院方面能够帮助自己，但如果范闲能够透露一些有用的信息，那就足够了。听说太医正在府上，已经来了好几回。他有些别扭地转了话题，常年的马上生涯让他对于这种官场之上的曲线有些不大了然。范闲在心里笑了一声，解释道：他想让我去太医院任职，被陛下驳了后，又想我去太医院教学生。本是闲谈，大皇子却认真了起来。范闲，我也认为你应该去太医院，当夜我也守在广进宫外，看那些御医们的认真神情，就知道你的医术是了得。其实京里很多人都奇怪，你怎么敢让范小姐在自己肚子里面动手啊？那些御医已将你吹成仙人一般。别信他们的，大家都知道费介是我的老师，如果让他们四岁的时候就天天去挖坟赏尸，替泡在尸水中的尸首开膛破肚，他们也会有我这本事的。原来如此啊，看来什么事情都不是天才二字就足以解释的。太医院当然及不上监察院权高位重，但是胜在太平。太医正的想法也极其简单，你的一身医术如果传授出来，不知道能够救多少条人命啊。救人这种事情总比杀人要好，而且我常年在军中，也知道一个好医生对于那些受伤的军卒来说意味着什么。为什么要去传授医术啊？造福天下。太医正想必也是这个意思。正是。殿下原来今天的奸相是帮太医正做说客，难怪先前话题转得那么古怪。范闲哈哈笑了起来，见范闲笑得得意，大皇子的脸渐渐沉了下来。莫非你以为我们都是在说胡话吗？其实确实接近胡话了。让范闲放着堂堂的监察院提司不干，去当医学教授，放着谁也劝不出这样的话来，偏生太医正和大皇子这两个迂直之辈却直接说了出来。范闲止住了笑声，发现胸口的伤口有些隐隐作痛，吓了一跳。不是取笑，相反，对于太医正，我心中确实倒有一份敬意。要做外科手术，有许多问题都无法解决。第一是麻醉，第二是消毒，第三是器械。如今这个世界的水平还不足以解决这些关口。范闲麻醉用的是哥罗芳，消毒用的是硬扛，这些都是建立在自己强悍的身体机能的基础之上的。如果换成一般的百姓，只怕不是被迷药迷死，就是被并发症阴死。至于器械问题，更是难以解决。范闲和费介想了几年，终究也只是倾尽三处之力做出这么一套。如果连止血都没有办法办到，还谈什么开刀呢？将这些理由用于对方能够理解的言语解释了一遍，大皇子终于明白了，这种医术是一种比较强悍的医术，
是用伤者的身体与那些刀尖迷药做着抗争，如果范闲不是自幼修行，也是挺不过来的。想到西征军中那些受了箭伤终究不治的军卒，他终究有一些遗憾，一拍大腿叹息道：就没有更好的法子？不知怎的，范闲的脑海中又浮现出妹妹那双出奇稳定的手，安慰道：有些基础的东西，过些天我让若若去趟太医院，与御医们互相参考一下。大皇子点了点头，又道：先前你似乎对造福苍生这四个字有些不以为然。这是他心中的疑惑。范闲表面上当然是位以利益为重的权臣，但几番旁观，大皇子总觉得对方的抱负应该不止于此才是。范闲安静了一阵，然后轻声说道：造福苍生有很多种办法，并不见得救人性命才是。大皇子有些不理解：比如殿下您，您在西边数年与胡人交战，杀人无数，可是却阻止了西湖入侵，难道不算是造福苍生吗？这一记马屁，就算大皇子再如何沉稳，也得生受着。再比如我，虽然世人都以为监察院只是个阴森恐怖的密探机构，但如果我能让他在我的手中发挥作用，尽量的往正确的路上靠，让咱大清朝的天下牢不可破，天下黎民可以安居乐业，这难道不算造福苍生吗？目的或许是一致的，但方法可能有许多种。范闲越说越起劲儿，像极了自己前世时的初中语文老师，眉飞色舞地将鲁迅当年弃医从文的旧事讲了一遍，当然是托名庄默涵的古籍上偶尔看到的千年前旧事。救国民身体，不若救国民精神。他一拍大腿说道：可是我庆国如今并不是这故事中那孱弱模样，何须以文字教化？这话实在，庆国民风淳朴之中带着一股清新的向上味道，与清末民初让鲁夫子煎鱼呼吸的空气大不相同。所以呢，我不止弃医，连文也打算一股脑弃了。我这算什么？弃医从政，弃笔从戎？大皇子依然不认同范闲的观点：你确实是位天才人物，为什么不将胸中所学尽数地施展出来？如果能让这个世界变得更好些。范闲有些艰难地挥挥手说道：大多数人都想改造这个世界，但却罕有人想改造自己。我以为啊，先将自己改造好了再说吧。数十年前，曾经出现过一个想要改变这个世界的女人，结果她死了。范闲不想步她的后尘，她比较怕死，比较自私。说话间，窗外忽然传来一阵喧闹声，声音里透着喜庆。大皇子看了他一眼，笑着说道：看来封赏你的旨意终于下来了。范闲自嘲一笑，没有说什么，清澈的眼眸里潜藏的只是对自己身体的担忧，仅此而已，并没有抢先一步去忧一忧天下。前来范府宣旨的是姚公公。三声炮响，范府忙碌了好一阵子才摆好了香案，做足了套路。和府上下都在大堂上候着，而大皇子与北齐公主不方便再停留在府中，便自去了。那位太医却还很坚强地留在书房里。圣旨进府是件大事，连范闲都被迫从卧房里被抬了出来。好在宫里想到他正在养伤当中，所以特命他不用起床接旨，也算是殊恩一见了。他听着姚公公尖声的嗓音，发现陛下这次赏的东西确实不少，竟是念了好一阵子还没有念完。范闲对这些赏赐自然不放在心中，也就没有认真去听，反而觉得这太监的声音极好催眠。躺在温暖软和的榻上，竟是眼皮子微微搭着，快要睡着了。范尚书轻轻咳了一声，用眼神提醒了一下。婉儿微惊之后，轻轻掐了掐范闲的掌心，这才让范闲勉力睁开了双眼，最终也只是听着什么薄五百匹，又有多少亩田，金锭若干，银锭若干，终是没个新鲜玩意儿。范家什么都缺，就是不缺银子，这是庆国人都知道的事情，所以陛下也不准备在这方面对范闲做出太多补偿，只是让范闲恢复了爵位，又顺带提了范建一级爵位，父子同荣。正旨宣完，堂间众人无声散去，姚公公这才开始轻声宣读了陛下的密旨。密旨不密，只是这份旨意上的好处
总不好四处宣扬去。范闲精神一振，听见陛下调了七名虎卫给自己，这才觉得皇帝不算太小气，欣喜之余便将陛下另外两条旨意下意识里漏过了。如今的范闲最担心的就是自己的人身安全，明年要下江南，谁知道到时候能不能恢复真气呢？五竹叔现在越发不把他的小命当回事了，还是得靠自己为善。在花园外面，范闲看见了那七名熟悉的虎卫，领队的正是高达。这些虎卫数月前还曾经与他一同出使过北齐，当然算是熟人了。如今陛下遣来保护范提斯，心里也是极为乐意，与小范大人一起待着，总比待在陛下身后的黑暗里要来得舒服。更何况小范大人武技高超，也不用太操心。背负着长刀的虎卫在高达的率领下半跪于地，齐声向范闲行礼道：“卑职参见提斯大人。大人”起来吧，都是老熟人了，今后本官这条小命呢就交给你们了啊。虎卫们以为小范大人在开玩笑，却不知道如何接话，干笑了两声，哪里知道范闲说的是实在话。七虎在侧，就算是海棠忽然患了失心疯要来杀他，他也不会怎么害怕无措。你们先去见见父亲。范闲望着高达轻声说道，虽说平日里这么做不应该，不过既然你们要跟着本官，也就不需要忌讳太多。高达点点头，心里很感激范提斯的点破，有些兴奋地往前宅走去，急着去拜见自己的老上司。袖展、美酒、衣服，居然还有套乐器。范闲在自己的房里，此时才开始认真听赏赐的单子，看了妻子一眼。我虽然当过协律郎，可是从来不会玩这个呀。宫中规矩而已。林婉儿解释道，看范闲一副艳艳的模样，也就没有说赏赐里甚至还包括马桶之类的物事。此时后宅园子里忙的是一塌糊涂，彭子京在府外安排人手接着宫中来的赏赐，而腾大家的就忙生库房里的归类，有些要紧的物事又要来房里请少奶奶的事下。看着腾大家媳妇儿在这大冷天里跑得满头是汗，范闲忍不住叹息道，这到底是赏人还是罚人来着？唉，哪怕是一针一线也不能含糊，这可都是宫中赏的福气，整个京都还有哪家能一次得这么多赏的？少爷这次可是挣了大大的脸面。赏赐又不能当饭吃，拿命换来的脸面不如不要。林婉儿几乎与他同时开口，夫妻二人对着赏赐都有些瞧不进眼。林婉儿心里只怕还觉着那位皇帝舅舅居心不良，赏赐越厚，自己相公将来就会为他多挡几次刀子。陛下也真是小气，报金银数目的时候我可是仔细听着呢，那数目实在是有些可怜。你还在乎那些？不过是个意思，赏的东西越繁复越表示陛下对你伤势的关心。总不在乎啊。哎，咱家如今全靠那个书局养着，总不好意思一应用度还要到前宅找父亲伸手要吧。他老人家手里银子倒是真多，可我也不能总当啃老族啊。啃老族这三个字挺简单，林婉儿隐约猜明白了，笑了笑，看见房内并没有什么闲人，轻声取笑道，你不是还有间青楼吗？听说那楼子一个月可是能挣几万两银子的。哎，那是小史的，你可别往我身上揽。林婉儿假啐了他一口，咕哝道，呸，自家人面前还装着，也不嫌累得慌。随时随地都要装，最好把自己都能瞒过了才好。大哥先前找你做什么？他不想做那个禁军统领，看我有没有什么法子。以大哥的性子，肯定是不愿在京中待着。谁愿在京中待着呀？只是陛下可不放心，这样一个能征善战的儿子，老是领军在外。这话说的有些大胆，有些毒辣，林婉儿心里都忍不住颤了颤。你现在说话也是越发不小心了。当着你才能说话直白一点，我倒是愿意帮大殿下，可我毕竟是位做臣子的，在这些事情上根本没有一点发言权。也真不知道大殿下是怎么猪油蒙了心，大着胆子对我说的这般透彻。或许大哥以为看在我的面子上，你总不至于害他，他自幼想事情就这么简单。这京都的水太深了，我游了半天发现还没探到底。春天下江南，你和我一块走，
争取在那边多待会儿，也真正消停一下。就是不知道到时候朝廷是让你安个钦差身份先查内库，还是直接任你个虚职。如果是钦差身份，可是不能带家眷的。如果名义上要常驻江南，我跟着去倒无妨。管他怎么安排，反正我要带着你走。这话就蛮不讲理了。林婉儿笑吟吟说着，心里多了几分甜蜜。她也明白，以范闲和自己的身份，再怎么坏了规矩，如今也没有人敢多嘴些什么。只是不知道宫中那些娘娘们会不会同意她远赴江南。她自幼身子柔弱，最远的地方也不过就是去年在苍山过了一个冬而已。今日听范闲说着，似乎有可能去传说中美丽如画的江南看看，心里很是高兴。感谢收听本集《庆余年》。